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今次我哋會講解點樣對 HP15DK 系列筆記本電腦進行維護，確保你嘅電腦運行流暢。首先，保持電腦乾淨非常重要。你可以用微纖維布輕輕清潔屏幕，避免用化學清潔劑。接着，打開後蓋檢查風扇同散熱片，使用壓縮空氣清潔灰塵，咁樣可以防止過熱問題。第二步，定期更新操作系統同驅動程式。打開 Windows 更新，檢查有冇可用嘅更新，保持系統最新，可以提高性能同安全性。第三，檢查硬碟健康狀態，可以使用一些免費工具，例如 Crystal Disk Info， 檢查硬碟嘅健康狀態。如果發現異常，建議盡快備份資料。如果你對自己嘅技術能力沒有信心，或者發現問題無法解決，建議你聯繫專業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幫你檢查問題所在，亦可提供上門取件同送件服務，方便快捷。接下來，我哋會講解如何更換記憶體或硬碟。如果你想提升電腦性能，可以考慮增加 RAM。首先，關掉電腦並拔掉電源，然後打開後蓋，找到 RAM 插槽，輕輕按下兩邊的夾子，就可以取出舊 RAM，然後插入新 RAM。確保插緊。最後，記得在維修之前先索取報價。我哋提供維修前報價服務，讓你清楚所有費用，避免不必要的開支。維護好你嘅 HP15DK， 保持最佳性能，讓你工作、學習同娛樂都無後顧之憂。記得定期檢查，保持電腦健康。希望呢啲提示可以幫到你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，連結在簡介裏。